我态度笨拙的借口，是你瞬间的交错。带着你的笑，懵懵懂懂，有万分之一的心动在你的瞳孔。实在困就睡吧，儿啊，别熬了，你给我俩熬鹰了，困得直点头都不睡，你到底在提防什么呀？啊，往我身边一趴，好像给我提前守灵了。那没事。家里打哈欠。
哭，光顾了贪便宜了。你说弄这么个玩意儿干嘛呢？哎呀，现在转让也没有人要，退回厂家，厂家也找不着了。小哥，小哥，哦，可爱呀，亚森，毛啦，小哥，小哥，亲亲我吧，小哥，可以亲亲我妈了。看我漂不漂亮？是不是挺漂亮？别看衣服，就衣服没换。头发扎的挺漂亮，是不是？我脸也挺漂亮啊，肉嘟嘟的。这是什么玩意？羊驼。啊？羊驼。羊驼，来，这是什么的？它。啊？它这是什么的？是草。我只想给你宠爱，这算不算爱？我还搞不明白。